林小姐，头毛拄电好三工卖洗头，啊，有啥物问题，打电话给我。多谢，拜拜。啊，李尚美吧，你好，巧芳姐，好，啊，过一礼拜才打电话来关心我哦。嗯，系啊，啊，即摆周年庆已经开始啊，真是袂歹啦，只是讲人手无啥够，大家互相支援。啥？那这临时，啊，我过去斗三工。哎，春水你，阿姨啊，请问什么吩咐哈？问这么紧呢？我爱你即马随过来。我，阿姨，哦，啊，请问。是孟娟跟阿奶哦。我刚有需要跟你解释哈，阿孟娟要今年你得来，这是你上大省的工课，等下。特助，你是搁要去婚纱店出差啊？是去营销。出发了，太后召见小姨子哦。娘娘，人来啊！你来啊！啊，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啊，邓孟娟今日唔知安怎啊？啊，规工吼，安尼怪怪啦，啊，心情一下悬一下低，我无法度，唔才会叫你来。唉，明天吼，你来负责给俺倒好得定。你是当作我照应的哦。孟娟，群义来啊！群义，群，我问你哦，你老实跟我讲。好，啊，我这个人吼，虽然真还蛮讲话，但唔过我讲话真实在啦。你对我到底是安怎想的啊？啊，就一种责任。责任，就表示讲你愿意对我负责，一世人陪我对无？会伫个你需要我的时阵，我会陪伴你。群义，我只是想弄个需要你啊。孟娟啊，啊你今仔日是安那？我是想讲吼，咱敢会当甲进度提前？什么进度啊？吵啊！啊！孟娟，我不准你结婚呐！阿姨，你莫甲阮阻挡啦！孟娟，就算你要结婚，即马计嘛伤过早啊！佮再讲，结婚遮尔啊重要代志，你是毋是应该甲你的爸爸妈妈参详一下？你安尼做吼，伤过凊彩啊啦，哈！对对啦，阿姨讲了无唔对，安尼做吼，真正伤凊彩啦，吼。然后我即马就打电话转去你个，甲我阿爸母讲。啊，这。哎，孟娟，来来，你先来者，电话先开。我是感觉吼，当然啥物拢无重要啊，重要是你啦。啊，不过结婚这么重要的代志，咱两个是不是应该好好计划，安尼对咱两个嘛较好啊？是啦是啦，哪会得你嘛安尼讲啦？好啦，多摆这么着急，好好讨论再来讲好不？好啦，哪会变到安尼啦？孟娟竟然开始逼婚，啊，即马是变哪做啦？先生，啊，等下即款吼，搁定用安尼颜色加平均。是。这边就交予你啊，阿爸搁特别注意哦。没问题，美玲姐。我看下。好。
小鹿，啊，这人客发量较少，你等下搁加热五分钟，迄灯出来会较水。好，我了解。小姐，拍摄哦，我搁甲你加热五分钟，啊，等下再带你去冲水。哈。你工具车那可以加啦，塞去边啊啦。你吼。梅姐，你干阿紧？我衣服、喔，我不是条工的啦，我无代志，等一下就好啊。阿唔过，海生，干嘛需要等？小路够人客，你先过去。哦，海生，欢迎光临。请问，今日带我预约要做什么款的服务啊？今日店内干有一位设计师尔。我无信用诶，拢会使啦。我要洗头刚刚。啊、哦，好，奶奶电话先来替你服务，这边请。梅姐，小姐，快到三江了。等一下，你的手搁有染剂呢。啊，对吼。恁较紧嘞，真正在烧的嘞。有破楼外面啊。恁两个较冷静的啦，真的，你先把手弄烫掉，把人客泡起起来。哦哦。小鹿，你把伊提塞去边啊，然后带人客去冲水。是。紧无，阿伊脾气无好呢。唔要紧，我无代志，我阁继续替你用。想你去休困，请留予恁整理吼。啊，美丽，你袂紧啦，我扶你入去啦。对啦，美英姐，想你去休困啦。啊，不过，对。呵呵呵，卖烦恼。美玲，去门口挂牌啊，公告一下，讲今仔日干那接洗头，其他的造型染发甲剪发，请人客明仔载就过来。好，来。我倒行。